大家好，我是九龙豪宅 Kathleen Goh， 今天为大家介绍就是雅丽居的复式单位，我们现在一起看看。首先一入门口，业主就做了个玻璃鞋柜，可以放低啲鞋，之后就入到我们的单位了。今天我介绍这个复式的单位，实用面积是有1830尺，饭客厅就成一个长形的设计，而且是做了开放式厨房。再看真一点，单位有很多窗，采光度极高，亦都可以有环回的靓景。客厅隔篱就是一个大露台，它的露台面积都差不多有80多尺的。露台都有三个方向，基本上整个何文田都被你看完了。客厅的窗是看回亚街老街的城市景观，令到个单位入了很多的自然光。而厨房就是用开放式的厨房设计，令到间屋更加光猛。经过名师的设计，这个厨房更加市正和实用。如果煮嘢食的时候好大油烟，怕烟亲个厅，咁点算啊？唔紧要，业主在设计这个单位的时候，就在这个门位，就在这个趟门位，可以还原一个普通的厨房。厨房隔离就是工人房，有他自己的独立洗手间。客厅后面近露台的位置有一个客厕。楼梯底的储物室都很市正的。现在我们就是用这个内置楼梯就上楼上的睡寝区了。上楼梯的时候都可以望到狮子山的远景。这一间客房最啱就是用一个私人的娱乐室，三五知己在这里倾下密计都是不错的。最特别的地方就是他自己都有一个独立的浴室。现在我们就是望下客房先。这两间客房面积一点都不小。业主就将主人房就分开两部分，第一个部分就是做了衣帽间，第二部分就是睡寝区，它是拥有三边的环回景观，向北就是望回九龙塘以至狮子山，向东向南都是望回何文田一带的开阳景观。主人浴室设计非常之时尚，储物空间十分之足够，浴缸和企缸是分开的。客厕都是保养得整齐和企理，而且是用企缸的设计。多谢大家看我这条片，如果喜欢的话就记得赞好、留言、分享和订阅我的频道。下条片见，拜拜。